我们是拉米哥，祝祝全球四月的观众朋友们新年快乐！中华职棒桃园队拉拉队拉米 girls 在寒风中使劲的扭腰摆臀，卖力热舞，替球队加油。桃园队去年大胆颠覆球迷的看球习惯，引进全主场的加油方式。除了有 LAMY GIRLS 金歌热舞加油外，也重金砸下赛后胜利烟火、啦啦队专属升降舞台等，让2014桃园队不仅赢得年度总冠军，也赢得人气票房。日前桃园队赴屏东展开春训，谈到新球季的展望，球员上下一心地表示希望二连霸，替球队再拿下一座总冠军。最终的目标当然是还是帮球队拿到总冠军啊，那二连霸也是我们球队最想要的嘛，因为我们球队好像到现在还没有二连霸过，那希望说今年能帮球队再拿一次。大家好，郭彦文被誉为国内棒坛最佳二垒手，接连入选经典赛和亚运。桃园队日前也与他续签两年合约并调薪。个性谦虚的郭彦文表示，很多队友都很优秀，二垒手这个位置不是非他不可。新的球季即将开始，他很务实的希望每年都能更进步一点。今年的目标就是希望能打好每一场球，然后教练给我的任务能尽力去完成，希望不要受伤。去年拿下中华职棒新人王的拼命三郎蓝银伦则发下豪语，新球季希望达到三成打击率、10轰全垒打、30个盗垒的目标。中央社记者张新伟台北报道。